老爸为了让我遗传他的渣，一口气给我娶了7个美若天仙的后妈。可结婚后傻逼的老爸却对7位美若娇妻视而不见，反而跑去跟隔壁王寡妇鬼混。7个后妈得知此事后，一气之下全都离家出走。没多久，他们就成为了各行各业的佼佼者，而我从此也多了7个权倾天下的干妈。这天，老爸突然良心发现，对我说道：“去外面的世界看看吧，这是你那7个干妈的地址，到时候他们会去机场接你的。”就这样，我坐上了前往凌云市的飞机。正当我拿着7个干妈照片，幻想着未来的美好生活时，一道刁蛮刻薄的声音在我耳畔响起：“切，你这土包子能认识其中1个都算你祖上积德，竟然还拿着7个美女的照片捣乱，真不要脸！”听到这话，我不由得皱眉，随即看向身旁说话的少女，开口回怼道：“你这脸是谁给你做的手术啊？嘴都歪了。”少女听后脸色一沉，她是整容了，但是绝对不许任何人说她的短处，随即朝我破口大骂。这时，吵闹声吸引到了飞机上其他旅客的目光，大家都将关注点放在了女孩身上，想看看她到底要干嘛。见事情不断发酵，少女这才悻悻的闭嘴。我也懒得理会这种人，将照片放入怀里睡了起来。等我再次睁眼时，飞机已经平安降落到了凌云市。我拿着托运的行李，默默站在机场出口等干妈们来接我。没想到接我的人还没等到，反而等来了那个飞机上的刻薄女。她看见我后，立马朝身后的男孩开口：“就是这个土包子张少，你帮我教训他。”话音刚落，那个富家少爷就上来撞了我一下，脸上写满了嚣张与不屑：“小子，就是你欺负我的嬷嬷是吗？你看你穿的这个穷酸样，装什么装啊？”看着面前嚣张跋扈的两人，我玩味的开口道：“我说的是实话，他的整容医生确实很烂。”话还没说完，这张少带来的6个保镖就直接将我给围了起来。“你还敢乱说？给我上！”见对方准备动真格的，我一时间有些诧异。大庭广众下，你敢动手打人？张少搂着女孩，一脸欠揍的开口：“打你又怎么样？给我上！”就在我准备还手之际，身后突然传来一声冷冷的女声：“住手！谁敢动我干儿子？”回头望去，只见一个女人在一群保镖的簇拥下走了过来，伸手推开张少的保镖后，直接抱住了我，欢喜道：“小凡，总算是见到你了，我是你三妈许妙韵啊！”我有些吃惊，但还是礼貌的喊了句：“三妈您好。”按照自家老头子的说法，这三妈应该已经有50岁了，可眼前的女人保养的却好似30多岁一般，浑身都散发着成熟女人的魅力，这不比村头王寡妇强多了？真是不知道老头子是怎么想的。见我爽快的回应，许妙韵捂着嘴笑道：“好孩子。”随后脸色又忽的一沉，看向了一旁的张少，厉声道：“就是你要欺负我干儿子！”此时的张少已经傻眼了，他是做梦也没想到这土包子的干妈居然是世界首富许妙韵，这也太离谱了。整容女此时还不知道自己惹了个什么样的存在，仍然嚣张的开口：“就欺负你们了，怎么地吧？你打我呀！”啪的一声清亮的耳光声响起，整容女一个踉跄，差点摔在地上。反应过来后，她捂着脸诧异道：“张少，你打错人了。”刚刚还一直在维护女孩的张少，此刻却恶狠狠地开口：“我打的就是你！”说完，又赶忙换上一副讨好的模样，看向干妈：“许董事长您好，我爸是张氏集团的张天，以前有幸在聚会上见过您，今天的事纯属就是个误会，少跟我套近乎，敢欺负我干儿子，我看你们张氏集团不想干了。”闻言，张少连忙跪在了地上：“别啊，许董，我错了。”他知道许妙韵如果想要让张氏破产，也不过是一个电话的事情。整容女傻眼了，一向高高在上的张少居然会向这个女人下跪，这个女人到底是谁？许妙韵没有理会跪在地上的张少，而是看向我，缓缓开口道：“小凡，你说怎么收拾他们？”我耸耸肩，无奈的回答：“我无所谓，老头子说了不要随便惹事，以免给干妈们带来麻烦。”听完我的话，许妙韵笑出了声：“你这孩子，干妈还怕你麻烦吗？小刘，你看着这小子，跪1天后他才能走，不然马上让张氏破产。”随行的小刘立马回答道：“是，许总。”虽然我知道自己的这7位干妈都非比寻常，但却没想到这个三妈竟然如此霸气。就这样，在所有人的目瞪口呆中，我跟着许妙韵坐上了加长版劳斯莱斯，扬长而去。车内，许妙韵看着我拘谨的样子，开起了玩笑：“小凡这几年过得怎么样啊？有没有心仪的女孩子啊？”我倒也没有怯场，反而开起了玩笑：“我一直单身，喜欢像三妈这样的，可惜找不到啊。”这样幽默的回答又把她逗得哈哈大笑，这小嘴真甜。不过你喜欢三妈这样的也好，三妈有个女儿，完全继承了我的优点，到时候给你安排一下。我愣了，没想到三妈竟然把我的玩笑话当真了。不过如果真的成了，三妈岂不是就成了我的丈母娘吗？回想起照片上那7位风华绝代的干妈，再想想比她们更优秀的7个女儿，我的鼻血不由得流了出来。15分钟后，车停到了天花酒店的门口，看着这金碧辉煌的酒店，我不由得有些震惊，这酒店也太好了。见我不说话，三妈拍了拍我的肩膀，略带关切的开口：“怎么了，小凡？你喜欢这家酒店？这里虽然是凌云最好的酒店，但这是三妈招待客人临时买的。你喜欢的话，我现在就叫人把合同送过来，就当是给你的见面礼。一家酒店算见面礼，这哪是干妈呀？这简直比亲妈还亲。”见三妈真的做事要拿合同，我连忙摆手：“不用不用，三妈你太客气了，我就是看看。”三妈倒也没客气，挽着我的手就朝2楼的包间走。等我走进包房时，才发现房间内已经有3个女人等候许久了。看到我的瞬间，3个女人一窝蜂的都围了上来。“小凡，我是你二妈，快叫二妈！”旁边的女人也不甘示弱：“以后谁要是敢欺负你，就告诉我妈，五妈带人砍了他丫的！”稍稍靠后一点的女人也是焦急的开口：“小凡，我是6妈，早就听说你医术了得，有时间和6妈一起去给人看病赚点外快呀。”女人的话音刚落，一直没说话的许妙韵忍不住开口打趣：“我说六妹，小凡他要是想要钱，我直接给就是了，何必让他这么辛苦呢？”见几个干妈都站着说话，我赶紧拉着人坐到了沙发上。经过一番唠嗑了解后，我总算是明白了这几位干妈的身份。大妈何梦颖绰号军中妹，在军部有着举足轻重的地位，手下更是掌控着国内2个顶级特兵队。因为要出任务，所以今天并没有赶过来，说是等任务结束后会马上回来。二妈梅清武是影视歌顶级明星，戛纳奖项都拿到手软，是公认的老少孙3代的梦中情人。三妈许妙韵是世界首富，手中坐拥财产不计其数，许多顶级大公司都有她不少的股份。四妈孔瑶是世界雇佣兵及杀手组织首领，只要她想，就没有她无法收割的人力。听说我来了，还特意从国外乘坐飞机赶来，估计晚上就能抵达。五妈李玫瑰是个大姐大，国内外的一些地下势力听到玫瑰姐的名头都会心中一颤。6妈张可盈是世界知名神医，曾多次轰动全国乃至全球的病毒疫苗都是由她出面研制的。7妈陆曼是全球赌王，只要到了赌桌上，她就是真正的王者。而她这次没来的理由，竟然是在帮我迎见面的。听完这7个干妈的身份后，我顿时有种做梦的感觉，这7位能搞定其中1个就得烧高香了。可那老头竟然1个都没有，反而留在村里调戏寡妇。想到这我一阵无语。而几位干妈介绍完身份后，又拉着我一起去吃饭。吃饭期间，许多电话都被几位干妈无视了。在他们看来，天大的事
事情都不如和我吃饭重要。可没过多久，手机铃声又再次响了起来，只是这一次六妈张可盈却并没有挂断电话，而是耐心的听完电话后，轻声说了句：“知道了，我这就去。”见六妈要走，二妈梅清武有些担心的开口：“怎么了，六妹？医院那边出问题了吗？”五妈李玫瑰也注意到了这个不寻常的变化，她也开口询问道：“是不是有人找事？用不用我带点人去压场？”五妈话音刚落，六妈张可盈就摇了摇头：“没事，是琪琪那里出了点医疗事故，我得回去就一下场。”听到原因后，几个干妈几乎同时出声：“既然是咱姑娘的事情，那就赶紧去吧。”就在六妈即将离开之际，我站起来开口说道：“六妈，我这也是好了，要不我也跟你一起去看看吧。”